在此向远方中美洲的朋友，瓜地马拉、洪都拉斯及尼加拉瓜献上最诚挚、热烈的祝福。We are delighted to celebrate together the precious freedom, independence, and democracy. Best wishes to the Central American allies for the 200th anniversary of the independence. 祝中美洲友邦独立200周年快乐。Happy Bicentenary Independence of Central America. 中美洲是台湾最坚定的盟友，我们在这里要祝福中美洲200周年独立，国运长荣，人民快乐。谢谢。祝中美洲友邦独立200周年快乐。9月15日是台湾在中美洲的友邦瓜地马拉、洪都拉斯、尼加拉瓜的独立纪念日，今年也是独立纪念日的200周年。台北市与三个友邦的首都都是姐妹市，友谊超过了20年、30年。在此，我代表台北市献上最诚挚、最热烈的祝贺，祝福我们与中美洲的朋友们友谊长存。在与新冠肺炎作战的时期，希望中美洲的朋友们健康平安，万事如意。Happy Independence Day！ 好了，我是新北市长侯友宜，恭喜中美洲独立200周年，祝新北与中美洲友谊长存，让我们一起团结抗疫，度过疫情。感谢台湾的中美洲友邦长期以来给台湾的支持，在重要的国际场合持续为台湾发声。今天是中美洲脱离殖民、建立自己国家的200周年的纪念，在此恭贺中美洲独立200周年快乐 ，Happy Independence Day！ 大家好，我是台中市长卢秀燕，祝中美洲友邦独立200周年快乐。My dear Central American friends, I'm the mayor of Tainan City, 黄维哲。I'm very happy to celebrate this meaningful event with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Hola, 我是高雄市长陈其迈。今年四月，我很荣幸曾与中美洲友邦四国大使在高雄会面，充分感受到中美洲人民与高雄人同样热情与温暖。200年前9月15号，中美洲各国人民展现的不畏强权、勇于争取自己独立的精神，非常令人敬佩，也值得台湾人民学习。同时，我也要感谢多年来中美洲友邦在多次世界卫生组织大会上为台湾发声、仗义直言。台湾会永远记得这份的友情，也会更加坚信我们在追求自由民主道路的永远盟友。最后，我谨代表高雄市民，再一次为中美洲友邦独立200周年献上最诚挚的祝贺，谢谢。向中美洲独立200周年致上最高的祝福，也期待台湾与中美洲的朋友们友谊长存。